接触到多年，因演出多部武打片，被称为功夫皇帝。不过近年来却频传健康亮红灯，之后就鲜少出现在幕前。今天他为品牌代言，罕见公开亮相。只见他穿着一身黑色西装现身，但仔细一看，比起过去他消瘦许多，脸上还布满皱纹，脸颊更是凹陷下去，而眼睛突出十分明显，整个人看起来有点吓人。那刚满60岁的他，被形容就像是80多岁老爷爷，甚至还有媒体一段牙式衰老来形容他老态。对此，不少网友推测他可能是甲状腺疾病再次发作，又或是年轻时拍动作片导致身体创伤，加速了衰老迹象，瞬间在网上掀起热议。Thank you.